你是否认为女性主义已经过时，我们不再需要它？又或者你认为女性主义太过激，我们好像什么事都能提到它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一点女性主义，我是贝贝，你们的野生女性主义宣传者。我不是专业学者，但是当我第一次接触女性主义之后，毫不夸张地说，它好像一束光，照亮了我通往自由的道路。自此之后，我不断从真实的生活、亲身的经历和系统的阅读中学习和领悟与女性主义有关的一切。我曾与一位女性聊过女性主义，她是一位接受过高等教育且有过留学背景的人。她跟我说，你现在还研究女性主义会不会太过时？全球范围内已经基本实现了男女平等。说实话，听到这句话，我真的非常震惊。就在我们谈话的同时，全球范围内仍有无数的女性遭受着不平等的待遇，甚至是虐待。正是这样的经历，让我下定了决心，想要开这个频道，让更多的人能够正确的理解女性主义。我想说的是，女性主义一点都不过时，反而在今天的时代，女性主义显得更加重要。在我们实现真正的意义上的男女平等的过程中，它也关乎从性别平等而延伸的种族歧视、对弱势群体的关怀等等与平等有关的领域。我希望我能用轻松和有趣的方式，能跟大家一起学习女性主义的历史、理论和实践，以及它对我们生活方方面面的影响。如果你对女性主义感兴趣，不要错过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